就是这艘船的船头，也是顶层。那我们打波爬的时候，就可以在上面，嘿，这儿就是我们这艘船的驾驶舱，来看一看。船长你好，我们看到彩虹1号它的整体的设备，这个就是能够检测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有没有那个鱼了，还有海底的结构。出海的时候看到很多鱼在里面爬，都可以看到。对，就可以停下来钓鱼了。这个小铁箱啊，功能是大大的，它是一个卫星 WiFi 啊，浏览照片之外呢，像一般的视频网站平台我们都可以看。那我们下到1楼看看。这一层就是1层，基本上呢就是我们的生活区域，有2人间，也有单间，也有4人间，基本上每个房间都有带独立的卫生间。来看看我的房间吧。